家行动缓慢，因为施工得绕过围篱，走上马路与车辆同行，才进得去老人服务中心。另一头，老人家还得穿过施工区域，避开机具，摇摇晃晃才能走上楼梯，相当危险。西宁市场周边人行道进行整建工程，把老人服务中心的出口也封在工地里，大家要进出得绕过迂回的道路，还有各种机具，相当困难。记者实际重回现场，一下楼梯必须要小心摆在地上的梯子，还得留意地上大小的碎石头，越过层层阻碍之后呢，才能到达一旁的老人服务中心。这个也不能走，哪边也不能走。 走哪边也很好危险。大楼里面呢有一个安全的通道可以走，现在现况乱七八糟啊。居民苦不堪言，但投诉了似乎也没用。5月1号开始施工，中间过程投诉不断，一直到8月2号，相关单位才承诺改善。 民众抱怨早就跟社会局反映，怀疑他们帮市场处掩护，才会迟迟不处理。觉得是不是有这种局处之间不愿意去把事情解决，大家就觉得说啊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那个围篱有倾倒的现象，那我们也现场人员发现之后，就立即给大家做一个扶正并加固的动作，所以应该并没有所谓的这个压掉这件事情。虽然主管机关说要改善，但似乎也做半套。 见到镜头再拍，施工人员才赶紧加上围篱隔开施工区。北市府人员还在一旁紧盯拍摄过程。施工改善环境美事一桩，但把老百姓的安危抛在脑后，接获反应也慢半拍，也难怪骂声比掌声还要多。3立全广大冯宗海台北报道。